然后看一下这里哦，他说把 fs 减掉 gs 怎么算？一样，麻烦你哦。两个多项式相减怎么解？把同类项直接相减好不好？把 fs 减 gs 好不好？是直接减好不好？把这同类项负 a 三方减掉4a 三方，减掉去剩几？负6 a 3次。再看两次。3s 平方减掉负2s 平方，负得正，加上 5s 平方，再看一次，减 7s 减下来是几？减掉 7ax， 加行不行？负9减掉负4，负9加4是几？负5，是出来了，可不可以？可以哦，麻烦你把这看一下 ，OK。